们是不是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赖副总统？和最受民众大众呼，副总统赖清德亲自出席台北国际照顾博览会开幕典礼。未来将要推重照 3.0 的他，可是相当关注长者需求，大抢银发票。可以说，我们过去是连结在地，那未来要连结国际，那也希望能够提供给需要服务的这些长辈啊带来希望，这些都是非常好的事情啊。赖清德简短致辞，没有多针对长照领域发表看法，但外界关注的万里老家违建案，赖清德正面对决，说清楚讲明白。因为那个老房子是我出生长大的地方，啊，也在民国60年左右就拿到门牌号。那北部的区域计划施行对建筑管制开始日期是民国70年2月份，在根本上是没有违反区域计划管制的啊要求，也没有所谓违不违建的问题。赖清德清楚说明两个时间点，民国60年就拿到了门牌，当时还没有实施建管，因此没有违建问题，但愿意尊重新北市政府的调查，如果有需要配合改进的地方都会配合。只是新北市府从认定违法后一再改口，最终要求提证明就可以申请认定合法房屋。好，他可以看新北市政府发给我家门牌号码的日期是不是在区域计划开始实施民国70年2月份的时候之前，或者他可以去调航照图就可以证明，啊，他新北市政府可以做这些事情，就可以厘清社会的疑虑。赖清德提关键时间点来佐证，不容在野党继续抹黑。好，有关于这个违建的争议，因为委员，因为最近确实是有人去检举说这个赖清德在万里的老家公鸡董呢，这个是疑似违建啦。那后来昨天新北市政府呢，他们也有这个发出声明，好说这个地区从民国70年才发布这个北部的区域计划，那如果屋主你可以提出相关佐证的资料，好，如果你拿得出来这些资料就可以认定为合法的房屋。那刚才赖清德也说得很清楚啊，他说齁，他们家民国60年左右就拿到门牌号码咯，所以新北市政府齁可以去调这个航照图，这个调出来一清二楚啦。来，委员怎么样来看？其实从新北市的这个市府的对外的说法就很明显的显现出来，赖清德的家的房子没有所谓的违建的问题嘛。嗯，因为所有资料在哪里？就在新北市政府啊。嗯，新北市长是谁？是侯友宜啊。如果真的有问题，侯友宜放过这一段吗？只是说检举人其实是用一种无差别的攻击，每个人都攻击，连矿工的家庭都也在攻击。赖清德刚刚讲了两件事情，讲得非常清楚。第一个，他们家是六十年的时候拿到名牌，而整个区域计划法的这个管制的时间也是70年的时候2月，就在之前，也就是没有所谓的违建或不违建的问题。嗯，其实这个房子我去过，那个副总统他在任内的时候邀请我去他们家，还得给出啊嘛，就跟给出啊，而且他们家的给出啊是稍微有修改，有稍微整修一下是没有错，这样至少住了比较舒适一点。嗯，而且他们家离他带我们去看当年他老爸去挖矿的矿坑哦，距离老家里头没有几百公尺哦。哦，就步行过去很没有几百公尺，所以简单的讲就是矿工的老家嘛，连矿工的老家都是检举说是违建，哎呀，这其实已经打到已经接近没有人性的一个阶段。我觉得我必须这么讲，赖清德你越检验他，你越凸显他的清白啊，就尽量检验他，是经得起检验，经得起检验。拉回来讲，刚刚在讲说所谓的吕美玲的状况，吕美玲刚刚有提到说，他到底什么时候传闻说会加入民众党？是在陶达姐的封号之前，还封号之后？至少我听到的是在封号之后了哈，封号之后。那现在封号之后，过了一段时间，那个柯文哲想说啊，那个风声已经过了一段时间，现在应该可以入党了吧？哎呀，就没想到呢，一入党之后呢，就发现出事，出事就马上切割，而且他是今天是9月7号切割，昨天9月6号他也切割了一次，切割谁？就切割李全教啊，哎呀，说哎，这个我不知道，那是蔡婉晴，那是台南市党部跟主委个人的行为，哎，很奇怪，你们地方党部你都不知道，那你是什么党啊？一波官背心的代级，可是他也说他有去接触啊，也就是说这个人其实是他们的目标对象嘛，那为什么什么样的人他都要纳入其中？那陶达姐说了，我现在加入哪一个党，就是哪一个党倒霉，难不成？
陶达姐她是有意识要帮侯友宜助选人，要加入民众党吗？她之前又跑去郭台铭的场子去为他欢呼，不予走算。哦，陶达姐正身负重任呢，为了整个那个泛蓝之间侯友宜的选情的拉抬，分别去渗透郭台铭的阵营跟侯友那柯文哲的阵营吗？你刚刚这样解释他好了，就说就一出事的时候，他说切割啊，这个他还没有入党，没有入党代表你还是有翻译嘛，只是未遂而已嘛，所以什么人他都可以接受，捡到篮子就是菜，简单的讲就饥不择食啦，饥不择食的。你饥不择食就代表你这政党没有理念可言嘛，你毫无理念可言，你怎么去批判有不同理念的政党？所以说他现在说哦不分蓝绿，那你也可以不分黄黑咯。你看他民众党，你看你去看哦，他这个陶达姐他所受到言行争议之大，你看看看李全教，李全教是因为贿选而下台的这个前议长，对他地方的争议之多，以前的这个刑事案件只是没有被判刑的案件之多，随便 Google 一下你就可以看得到，而且他李全是大拉拉想说感谢民众党的朋友跟柯文哲的支持，结果了后来就被他就李全教就被他下架了。好，再拉回来讲前几天还有什么？还有皮条客哥对，也是在台南也是在台南的，所以说这一连串之前还在加上潭口所以一大堆他不分颜色，只要捡到篮子就要菜，这就是民众党在扩大组织的一个目标吗？民众党你扩大组织的目标就是不分颜色吗？只要捡到篮子就菜，那你应该跟社会大众讲清楚嘛，只要加入我民众党就得永生都没有什么事情我呢柯文哲是教主这么超度你们以前的事情都不算，会吗？民众会如此失意吗？我觉得不可能嘛，我觉得柯文哲一连串民调会持续下滑绝对不是没有原因。这个柯文哲的民调问题跟他自己有时候在回应媒体那个应对进退也很有关，像是月慧姐我们看到有关于房子的争议，好，赖清德今天就提出了两大时间点也说新北市政府可以去调所谓的航照图，这个 一查一看就一清二楚。那至于柯文哲面对这个新竹老家的争议，这个五楼怎么会长出铁皮这样子的事情，还有这个防火巷怎么会有铁门这样的事，柯文哲的回应是说嘿，那不是新闻的报，他早就忘记他们家有五楼了。那若被判定该拆就拆啊，不要去讲一大堆的理由。好，另外他也说他妈妈气得要死了，因为防火巷的地虽然是他们家的，可是那个铁门并不是他们家装的。好，这就是柯文哲他的这个解释啦。来，月慧姐怎么样看？其实你可以看到，作为一个政治人物，他的高度跟他的人格，赖清德今天他就事实做一个陈述。那大家可以就他所讲的东西，你可以去找到这些资料，按图索骥，看他所说的话是不是事实。你有看到这个赖清德哭天抢地吗？你有看到赖清德的太太或者是赖清德的家人出来指责别人的不是吗？你完全没有。你有出来这个看到赖清德他去指责为什么报这样的新闻，你是不是这个有什么样的居心，是不是一条龙？没有。可是呢，我们看到当柯文哲同样的事情发生的时候，那你看到柯妈妈他被问的时候，我觉得老人家他或许真的不知道说这个是违建，他有可能真的不晓得，他有可能。那但是你看到你妈妈他在面对媒体的时候他所讲出来的这些话，你自己当过市长，你过去说如果有违建的话我就要给你 S， 或者是他讲过很多这个话都很狠那你在做市长的时候你会去取缔人家，虽然后来他都没有做到，但是你当时放话的时候那么狠，那你自己家发生这样的事情，你竟然用我不知道，我都忘记了我家有没有五楼然后银刀呢一百里那个他们老家妈妈好气那个防火巷那个门也不是我们装的。其实你现在去看有台在报道这个新闻的时候，他在第一时间他就说这个铁门是邻居装的，并不是柯妈妈装的，也不是柯文哲装的。可是柯文哲就在欧龙塞斗说这则新闻是一个假新闻，是一条龙绿营蓄意的这个抹黑造谣，然后搞了很多他们的这个在网络上面他喜欢叫义勇军啦随便，然后这些的义勇军到处去攻击记者，攻击很多人，这样子对吗？因为今天其实针对的就是你家到底有没有五楼上面的违建，
如果真的有违建，你就把那个墙拆了，你要晾衣服通风，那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你就拆了墙应该就不是大问题。那比较严重的应该是那个防火巷的部分，那防火巷你应该要恢复，把那个铁门拆开，把那个至少那个铁丝网那个部分你要去做一些处理，那可能也要跟柯妈妈做一个清楚的解释，我们现在防火巷是为了公共安全，不是你家的土地。我相信老人家在经过跟他这样子解释以后，他应该是可以理解的。但是柯文哲或者是民众党所有人，他不许此图，他全部都是去你们栽赃我，四叉猫是坏人，然后那个记者是有居心的，你们都是侧翼，你们都是塔绿班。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有格调政治人物的应该有的风范。啊，我想多了，因为他本来就没有格调。哦，这个其实讲到这个老家争议哦，当然看到这个柯文哲火气很大啦。不过接下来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带大家来看到是为了这个进口鸡蛋专案的事情，农业部长陈吉仲不忍了，好，他要对徐巧芯提告。徐巧芯也不甘示弱，今天也跑去说要反告陈吉仲。今天早上这个场面火爆的程度，真的只差没有丢鸡蛋而已啦。我们等一下回来继续来看。神准预言，你木情侣好失禁了。你，蛋姐，我有代志要跟你讲。